了这份报告。1983年4月19日，聂元子被逮捕，经司法机关审理之后，被处以反革命罪，判处有期徒刑17年。第12集，江青上位。1964年6月5日，京剧现代戏观摩演出大会在北京举行，为期2个月的全国公演展示了一批思想性和艺术性比较高的现代戏，国家领导人都悉数的出席观看了演出。这次汇演对江青来说非常重要，因为这成为了他政治地位上升的一个信号。这次汇演当中的重头戏就是3台由江青推出的现代戏《红灯记》、《智取威虎山》和《芦荡火种》。这场汇演也